大家好，我是阿德，今天带大家来看屏东盐山森林秘境露营区。第一个铁门平常日人少会锁起来，要跟营主问密码才进得去。假日人多，这个铁门就不会锁。第二个门进来就是营区，左边是营位，前方是公共区域，再过去也是营位，右手边是营本部。营本部有很多公用的桌椅，这里有放吹风机，冷藏冰箱，营主们住在这个屏风后面。这里还有一台公用冰箱，这里有卖放牧的鸡蛋，又一台公用冰箱，这里还提供了很多饮料、餐点、早餐、外送的目录、电话，一台饮水机。厨房这里要使用，要先问过营主。公共区域有2个很大的秋千、沙池、垃圾及资源回收区。往内走有规划一个小区，这里有烤肉区，要使用先问营主。这间浴室最热门，超级大的一间，带小孩的都洗这一间。厕所保持得很干净，有提供卫生纸。2个小便池，有2间浴室加厕所，2间纯浴室。整个营区都在森林里，有规划出一大块一大块给多帐露营的团体使用。森林步道可以绕着营区散步，整个营区都是碎石子地，所以营位都可以焚火。步道旁有非常多的木材可以捡，如果不想自己捡木材来锯，营主也有卖锯好的木材，价格很便宜。森林步道散步，慢慢走一圈，大约8分钟。这里还有4间厕所加浴室，厕所后面是垃圾集中资源回收区，旁边这里是关心步道，这里左右2边也都是营位。营区因为树木的关系，所以每个营位大小差异很大。定位时可以先告知帐篷大小，车子可停在营位旁或停车处。
关心步道。这一边是大马路，有树木遮蔽，也有光害。南边这里就很适合看星星。最后总结一下，营位全部都在大树下，营区全部都是碎石区，厕所空间又大又干净，离市区又近，可以叫外送。这是一个非常舒服又放松的营区。影片到此全部结束。如果喜欢我的影片，欢迎大家订阅、按赞、分享、开启小铃铛。我们下一部影片见。